家不要慌张，一不要慌张，二不要急躁，我们现在的物资有限。震感特别强烈，我在酒店的六楼，然后整个墙跟门都在晃，晃得特别厉害，然后我们都全部从这个酒店里头出来，然后才发现是地震。一般来说，一个次地震发生之后，它会有一系列的中强地震的余震发生，就是有感觉，但这次到目前为止非常弱的，所以我们估计啊，后续实际上还会有强余震的活动的起伏。